是不是要不要摇大力一点？大力点。摇较大，然后钱。摇较大了，钱上较济。哦，上较。这个姚成石吼，这是湘潭区北宋时代啦，啊，一个命相师哦，去发现这姚成石哦，越摇把它摇动哦，那么财神爷哦才会醒过来。哎，意思说你要叫我送财过去吗？所以姚成石一直摇，他起初嘞。是用一个木板里面哦，挖一个洞，他把它盛放在里面，然后把它稍微塞住，它就会落下来。你可以哎，很管用，在尤其哦，在新春呐、啊，大年初一、初二、初三、初四、初五里面，一直摇哦，他的生意蛮好的，我可以一直进来。所以，就告诉吼一些人吼，说你们吼怎么做，这样吼财神才会引进来。